洛哥，我本应该带柳少来阴阳迷窟解毒即可，谁知我的剑水遁身，在这里竟完全不起作用。这里在万年前就被药灵上神下了禁制，别说你的剑水遁身，就连洛哥的一步一连都无法施展。你们不该来这里。 我给你望灵，是想治你安好与否。如果你不想让我知道的话，现在就给我。给都给了，怎么还能要回去呢？我还以为你不想要呢。我想要，当然想要。哎，不能再抢了。给你疗伤。 四季碑生门连接化骨石，上门直抵阴阳迷窟，千年怨恨堆积，咱们突然进入，定会引发魔化弟子怨气波动，只怕会令四季碑动荡，所以，咱们要尽快施法取权，还要有人守卫，不然。 人来了，你留下，我去引开他们。何娜，你去取灵泉，先令其以保护柳梢。想要灵泉，跟我来。洛哥，柳梢，柳梢，洛哥灵力超群，他应该不会有事的。上仙应该可以应付那些魔化弟子啊。 为何会被重伤？应该是迷窟里的阴阳之力导致，不用担心。刚刚我观察了一下地形，在四周布下的阵法，消耗了些许仙元。柳梢，柳梢，他的仙元被月息天香侵蚀的厉害，必须赶紧服用灵泉，不然他会像那些弟子一样，完全失去心智。我们灵力彼此克制，这样下去。 永远出不去。不行的，库中弟子闻到灵泉会发狂赶来，根本来不及炼化，我们必须出去。封入望月岭，能够暂时护住他的仙元。谢令旗，快带路。嗯。我们进来太久了。 还要尽快找到那道裂缝，再晚，只怕是出不去了。我被阴阳之力影响，根本无法使出水源。洛哥，要考虑了。若上仙出手，能勉强打开结界，撑个一时半刻。洛哥，若是我被困千年，你是不是会像谢令旗那样，不离不弃，一心找我？我也做不到，让你被困千年。 千年之痛太让人难受了，所以我想找到消除灵力相克的方法。不过药灵神元碎片都已经融合于你，我会为了你去找别的办法。我需要快点封印神元，不能再让洛哥因我受死。你叫我们两个来，就是为了给柳梢赔补身体。是。 他体内只剩一颗符珠，又经历了那么多事，影响了他的修为精进，所以我想让你们帮忙，或许能看出我看不出的东西，哪怕只是一点线索也行。你是过分贪心了，他的灵力已经受损，就很难再去修炼了。 难道你想拔苗助长不成？不过，把这老草拉去炖了，柳梢修为至少能升个一两阶。上仙三思啊！别用这种眼神看着我呀！老草，你已经活了10000岁，差不多了，不亏。上仙，哎，老草。
我记得你对柳梢的好。上仙，记得逢年过节时给我多烧些纸钱，金元宝也行。你把这上面的药准备好，也许你就不用收纸钱了。 你还是把我给炖了吧。老仙翁怒斥商公主，洛仙君勇闯阴阳窟。哎，我的吸引山异闻录又加了一笔。哎，柳梢，你还想着封印神元的事的？本妖之类我已经有了，现在没有的是。 三位羽师修为以上的仙者助阵，商玉荣倒好说，但是卓公主那边要说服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办。哎呀，这还不简单，不如让商玉荣替你去说。卓秋贤这两天对商玉荣特别好，你不会真的为了上仙去封印神元吧？告诉他我想只会平白徒增担忧。 要不我看还是算了。嗯，老祖，上仙有请。哎呀，你们小两口成天折腾老祖。现在还差哪些药材？你催什么催呀？这灵药有的我连见都没见过。那，千幻星辰石，千煞清灵藤。哎。 你看看，我上哪儿给你找去？哎，陆阁上仙，这些灵药可不只是补身体，都能增强柳梢的药灵神元。你就不怕，反而让你们的灵力相克变得更严重啊？你说的千煞清灵藤，不是就在化骨值？对，但需要上神之力方能探得。 竟然把冕轮召唤出来了！你确定你的对手是我，而不是自己背下那位？冕轮为何攻击秋贤？看来楚秋贤是被立体影响了。冷哥，我顶不住了，快来帮我！ 商玉荣，安顿好你师姐，来重华宫找我。
洛哥，封印成功了吗？刘少，这么做值得吗？只要你不再因我受苦，只要我们灵力不再相克，我就觉得值。妖灵神元是你的机遇，本来是可以提升你的仙法的。我对那些并无期望，你知道我的不是吗？我想要的不过是和你在一起。我们在一起，那当然是最好不过的。不过我们不只有彼此，更要担负整个三界。可是我只有你啊。我知道你担负着整个三界，我不能影响你。现在这样不是两全其美吗？我只是觉得这样不值得。其实，你应该能理解的。可我觉得很值得。说到三界，不如我带你去人间看一看，你来体悟一下你的妖灵神元有多珍贵。好。世人所求不过一瓢饮一箪食，若无人护其安稳，那妖孽邪祟必将横行，人间便如阿鼻地狱。周大者任重，马俊者远驰。你继承妖灵神元，这人间便有你一份责任。我明白你想要说的意思，可洛哥，你知道吗？得到妖灵神元，并非是我的本意。有的时候，我觉得我自己，就好像是个影子，只能过别人的人生。我已向何纳寻了千环星辰石，应该可以帮你快速提升修为。君少，你想问什么，直说便是，不要吞吞吐吐。那千环星辰石本是提振真元之灵药，柳少姑娘是封印神元，也不是很适合她吧？您怎么就……柳少和洛哥，他们为了三界平安，付出了很多。我不过是替妖精略尽绵薄之力罢了。老臣明白了。我头好晕啊，我这是怎么了？你只是因为刚刚封印神元造成的身体不适。老草正在炼化星辰石，这段时间你要加紧练习免轮，但也要注意方法，一旦灵脉受损，后果不堪设想。不错，没想到你封印神元后进境还能这么快。我觉得是冕轮在帮助我，它毕竟是药灵的兵器，我能感觉到一股力量返回我的身体。只要我勤加练习，就能熟悉冕轮的力量。万一四季杯有什么异动的话，我还能帮你分担一些呢。看来经过这些时日，你终于想通了。刘少，你总是能带给我惊喜。我想要和你一起并肩守护三界。
最重要的，你也是我想要守护的人。老祖，你不是有万年仙力吗？你就不能把这药丸子给做小一点吗？这哪能怪我呀，本身就差了一味药，喝那松来的星辰石出了名的难化，能练成就不错了。这喝那真是好人，这星辰石这么难找，他说送就送来了。是啊，这位妖精的人情可不好欠。喝那又没要你还。你说的对，喝那那人确实挺好的，只是偶尔多事罢了。要不是他给你六星妙华阵，也不用老草帮你补身体。你在这干嘛呢？哎呀，我这不能让上仙知道呀，这上仙要知道我给赫娜送药，他不得把我给做了。这赫娜为了我费了一只手，还受了那么严重的伤，我心里也愧疚呀。哎呀，想瞒着洛哥上仙，搞得跟做贼似的。是谁在做贼啊？不是这什么什么，你听他瞎说。你怎么来了？不，你不应该在重阳宫休养吗？你怎么跑这儿来了？可是我怎么瞧着你一副做贼心虚的样子？有吗？盒子里是什么？拿出来。哎，我还以为是信隐山进贼了。哦，原来不是外贼啊，是家贼。这什么家贼？这都是我自己的东西，我还不能送人吗？我顶多是个跑腿的，看热闹而已。他在这儿。你，哎，既然你要送的话，就连我的一起送了吧。这个是蛟龙的灵脉，虽然比不上河南那条妖王灵脉，但是也相差不远，对他的手上有好处。原来你早就留意了，是不是找了很久啊？河南也是我的朋友。我都忘了，原来我们上仙也是很讲义气的嘛。总不能让我夫人觉得对不起人家，三天两头的跑去还人情吧。